根据香港食安中心的报告发现，部分路边摊买的鸡蛋糕、马拉糕含铝超标，主因是来自使用的泡打粉。超市买到的泡打粉多数含少量铝，吃一点点没有问题，但吃过量就会增加肾脏负担，还会影响发育，男生甚至精子数量会减少。市面买得到无铝泡打粉，自己 DIY 只需要这三种材料。使用小苏打粉是天然白色粉状结晶物，塔塔粉是酿造葡萄酒时产生的天然副产品，玉米粉就是平常腌肉用的玉米淀粉，主要作用是吸水。将三种粉按照比例量好，加入大碗中，拌匀就完成。未用完的密封好，可放冰箱保存半年。自制的无铝泡打粉和普通含铝泡打粉效果有没有差别呢？来做蒸蛋糕试试看吧。用的材料和做法一样，蒸蛋糕花的时间也一样，结果却不同。这个颜色较洁白，表面光滑，膨胀的高度较平均，切开看到内层较多气孔，再轻按一下，质地较松散。自制无铝泡打粉做的蒸蛋糕，颜色带黄，表面有点不平，膨胀的高度有点不平均，切开看到气孔较密，按一下，质地较实。无铝蛋糕外观比较不好看，但吃起来的味道还不错哦。要外观好，还是吃得健康，不用考虑吧。